位乡亲朋友，远在中东的美国、以色列、伊朗三方军事冲突持续升温，已经把战火烧到了我们每个人的口袋里。全球能源运输的咽喉要道荷姆兹海峡已经连续第7天几近断航。这条水道从来都不只是国际新闻里的遥远名词，而是攥着我们台湾能源命脉的生死线。一旦它彻底封死，我们每天的柴米油盐、开车出行全都要跟着天翻地覆。根据彭博在3月9日周一的最新报道，荷姆兹海峡的通行已经连续第7天接近全面停摆。过去24小时之内，只有和伊朗有关的船只能够顺利通过这条海峡。彭博汇整的船舶追踪数据显示，在可观测的通行窗口期内，只有1艘和伊朗相关的散货船离开了波斯湾，完全没有船只从反方向驶入。更值得我们注意的是，最后1艘和伊朗没有明显关联还能顺利通过海峡的商船，是中资所有的散货船 Sino-Ocean 号。这艘船早在当地时间3月7日上午就已经通过海峡，从那之后再也没有无关商船能顺利走过这条水道。油轮没办法进出波斯湾，直接导致波斯湾沿岸的储油槽一个个被填满，不少炼油厂已经被迫削减产能，就连全球的石油供应格局都跟着变了天。伊拉克已经被迫缩减石油产量，科威特、阿联酋也陆续跟进减产。只有沙乌地阿拉伯紧急把红海码头的石油出口量拉升到了历史新高，想要绕开这条被堵死的水道。而这一连串的供应变动，对我们台湾来说，简直是直接戳中了最脆弱的要害。根据台湾经济部能源署的统计数据，我们台湾超过 96% 的能源都要依赖海外进口，其中原油进口里，光是沙乌地阿拉伯就占了63%，加上科威特、阿联酋、卡达这几个波斯湾国家，合计占比高达 78%。而这些国家的原油出口几乎全部都要经过荷姆兹海峡。换句话说，海峡一堵，我们近80%的原油供应随时都可能面临断供的风险。不只是原油，我们的液化天然气进口里有 30.32% 来自卡达，这些天然气同样要走这条水道运输。而现在岛内的天然气安全库存实际只剩8天左右，一旦供应中断，撑起全岛近1半发电量的燃气机组随时都可能停摆，就连我们引以为傲的半导体产业都会受到直接冲击。现在更让人忧心的是，荷姆兹海峡附近普遍存在严重的信号干扰，大量船只的应答器直接失效，想要精准追踪海峡附近的船只动向已经变得非常困难。这样的信息缺口让每日的通航监测几乎没办法正常进行，很多船只的位置要等到好几天之后重新出现在卫星信号里，大家才知道它去了哪里。按照现在的航行规则，船只在远离荷姆兹海峡之前，完全可以关掉自动识别系统，也就是 AIS 信号。在没有信号的状态下航行，监测单位只能在覆盖阿曼湾、阿拉伯海和红海的广阔海域里，汇整零星的自动位置信号，去判断到底有哪些船只可能已经驶离或者进入了波斯湾。就算研究人员发现了潜在的过境航行记录，还要逐一核对相关的信号历史，判断这些移动到底是真的发生了，还是电子干扰伪造出来的欺骗结果。如果船只的应答器一直没有重新开启，有些过境航行根本就没办法被检测到。比如和伊朗有关的邮轮，常常在离开波斯湾之后就关掉 AIS 信号，要等到通过阿联酋、富查伊拉约10天之后，快到马六甲海峡了才重新发信号。现在其他船只也开始纷纷效仿这种做法，可能10几天都不会出现在追踪系统的屏幕上，也让整个海峡的通航状况变得更加迷雾重重。更让人跌破眼镜的是，在这样战火纷飞的紧张时刻，伊朗日前已经宣布关闭荷姆兹海峡。越来越多被困在波斯湾的商船竟然想出了一个铤而走险的避险办法，修改自己的船舶应答器信号，对外谎称自己是中国的船只。
根据英国金融时报在3月6日针对海上船只追踪平台 Marine Traffic 的分析，过去短短1周里就有至少10艘船只把自己的信号信息修改为中国船东，全员中国船员，甚至只是标注船上有中国船员，只为了能在这条已经被战火笼罩的水道里获得一丝通行的安全保障。现在这条全球能源的咽喉要道被死死扼住，国际油价已经出现了明显的上涨，我们台湾中油也在近日调涨了汽柴油价格，每公升汽油调升了 1.5 元。后续如果海峡的封锁状况持续，不管是油价、电费还是物价，都可能面临进一步的上涨压力。这场远在中东的战火，最终还是会落到我们每个人的生活里。本内容仅为国际资讯分享与市场趋势解读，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与操作指引。投资有风险，入市请审慎评估自身风险承受能力。相关能源与市场资讯，请以官方单位发布为准。